欢迎收看这时刻。川普曾经发下豪语，他有一个大战略。他说，在他就职之前，他就要搞定两个地方，一个是我要搞定俄乌，第二个我要搞定中东。大家本来以为说，他跟普丁是说得上话的，他对乌克兰是有实质影响力的。以他这样的一个狂人，大家应该会买他的单。但是大家没有想到是，你现在看这画面，这个女生是谁？这个是川普的太太梅兰妮亚。她过去是模特儿，她拍过很多香艳的照片，但你都没有想到说，在俄罗斯的电视台里面，它也有一个叫60分钟，这是一个俄罗斯非常明显的官媒，这完全执行普丁的意志，竟然将梅兰妮亚2000年左右拍的所有香艳的画面，一张一张的公布出来，而且他们毫不隐晦的说，他们就是要庆祝川普当选。川普跟普丁，两个人不是说得上话吗？两个人不是好朋友吗？怎么今天普丁居然做了这件事情？对，把你老婆2000年左右这些香艳的照片全部公布出来了。宝姐，事实上在竞选的过程里面来说的话，这个川普都说啊，我跟这个普丁交情非常好，我有把握了，在我上任没多久就可以结束这个俄乌战争。那甚至呢，事实上前几天他们两个还出现了，然后感情好转哦。普丁不是赞美他是个男子汉子，就两个还通了电话。那通了电话后，听说了这个川普有恐吓他了，所以呢，川普恐吓他，所以普丁气很难消。他特别强调，你不要忘了，对，我们在北约有驻军，而且驻非常多的部队。他说你不要再提升这个所谓战士哦，然后我们在欧洲有非常多驻军哦。这个普丁啊，孰能忍孰不可忍，他怎么办呢？他这几天就给你回应了。这回应是什么呢？他们在这个俄罗斯的国营电视台，就这个节目，他们有个60分钟的节目，60分钟是俄罗斯收视率最高的谈话性节目。就连这个男主持人跟女主持人就说：“我们庆祝这个川普当选，庆祝川普当选。”所以呢，我们先来看一下下一任的美国的第一夫人的照片。那这个第一夫人的照片是什么呢？就2000年的时候，他就说什么？他说梅兰妮亚的先生终于当选了，他也准备好了再度重返白宫。那我们来复习他2000年的容貌。这张照片是 GQ 杂志的封面，然后就把他杂志弄出来了，就这个，对，弄出来。然后他很多照片其实都有一点尺度的问题，对，但是他们有非常香艳，对，那就把它弄出来。宝姐，这未来的美国第一夫人，你这样给他在俄罗斯国营电视台60分钟的节目里面，把他的照片弄出来，给全俄罗斯人看，你就故意给川普难看？当然是全俄罗斯人收视率最高的节目，他公布这个照片，那这还要谈吗？他就是故意这样做。然后你看这两个人，他们还在那边讲话。那这个男主人就说，未来第一夫人躺在这个皮草上面，那只穿着内衣裤，然后躺在有美国国旗的这个蓝色地毯上面。这个编辑杂志似乎知道这位模特儿的前途不可限量啊！他们这样讲然后这个女主人躺在美国国徽的蓝色地毯上，然后这个女主持人还在那边笑，这样不憋笑，你就知道说，他们是穷尽揶揄之能事，在揶揄梅兰妮亚。那你知道，事实上川普对梅兰妮亚是很尊重，就你想，你居然搞这个飞机，所以呢，那尾声的时候还放什么？这个川普跟梅兰妮亚他们亲吻的这个照片，然后里面还放他们竞选的歌曲 YMCA， 然后又再放出更多梅兰妮亚的照片。所以呢，这摆明什么？摆明普丁没送啊！为什么？因为这个俄罗斯官媒，这样还能谈吗？俄罗斯官媒绝对100%掌握在普丁的身上，他就故意这样给你羞辱，所以可见我跟你讲，这个川普想要在上台之前搞定这个俄罗斯跟乌克兰这件事情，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容易啊。所以刚刚讲到的，本来我们看到的川普发下的豪语，他在就职之前，他就要搞定了俄乌战争，他要搞定了中东战争，他要豪整以暇的权力来对付中国。可是没有想到，他出手的第一刀的第一个起身是，对。没有想到，今天刚才讲的乌克兰还有这个普丁、俄罗斯，都跟他反水了。乌克兰今天跟他讲说，我们要发展核武。对，今天普丁直接拿他老婆过去香艳照片来揶揄了。好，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局面呢？宝姐，因为很简单，因为虽然说川普都跟普丁就说，我跟他私交很好，但是问题是他们有没办法解决的这个矛盾。你要注意，川普有一件事情他表面上跟你说的很好，譬如说他也都说习近平的好话，对，他也都说普丁的好话，可是他对他们两个是最狠的。表面上好像是跟你很好，但是其实是很狠的。你说好话说尽，坏事做绝。普丁似乎是知道你这一点，为什么？因为事实上现在没有错，你要这个俄乌结束战争。问题是，宝姐，我跟你讲，如果假设是乌克兰单方面的让步，俄罗斯没有让步的时候，你觉得
这个川普会同意吗？不会，他也不希望这个样子，他是希望你们两边都退让。问题是打到现在为止，你怎么退？普丁有可能退让吗？他根本不可能退让。所以呢，事实上这个川普有来软的一招，就是说我希望你退让。硬的是什么呢？他们已经拟好战略了。那拟好什么战略呢？就是未来的国安顾问主张什么？瓦尔兹主张说解除乌军的捆龙锁，也就是说你把乌军的捆龙锁全部解开之后，爱怎么打就怎么打，打到莫斯科去。你看你俄罗斯要不要投降？你俄罗斯要不要谈判？他就用这样方法，就用最强烈的武器默默的支持乌克兰，然后再让他打进去，这样就可以坐上谈判桌。所以拜登对乌克兰做的限制，他全部拿掉。对，然后第二招是什么？压低石油价格，就把石油跟天然气价格往下压。对，压低之后，俄罗斯经济崩溃之后，他也要来谈。所以其实他是核战两手，他已经有要对付俄罗斯的方法，当然他有对乌克兰的方法。所以普丁很清楚，你不是来这个谈和的，对，你是来对付我的。对，好，那所以今天有个消息嘛，今天消息是什么？拜登不是马上就宣布说，他这个55亿的这个美金的东西，全部都赶快送到乌克兰。另外一个最有意思的消息，我觉得是这个消息，泰晤士报报道说，乌克兰准备要就弄核弹。宝姐，为什么在这个时候要和谈的时候呢，弄出一个乌克兰核弹？对，这个我跟你讲，这一定是美国同意的嘛。为什么美国同意的？因为你要逼乌克兰、俄罗斯坐上谈判桌，这就是一招啊。那为什么？因为这个报道里面来说的话，《泰晤士报》说这个是泽伦斯基到北约的时候去谈的嘛。对，北约时候去讲，就说哎，如果你不让我加入北约的话，我就要弄核弹嘛。北约没有反对啊，没有人反对啊。连这个川普听到这件事，他也没有反对，那什么意思？默许你做嘛。所以也就是说，假设他真的弄出核弹来，你觉得俄罗斯要坐上谈判桌？他一定要坐上谈判桌嘛。所以我在跟你讲。事实上，这些铺排在后面来说，你也可以发现说，事实上这个川普在后面做的这个动作，不是我们表面上看的那么的愁残，他其实有一些方法，有一些策略，真的要逼着两方坐上谈判桌。但你说这个世界是非常混沌不安，这个社会没有这么轻技术说，我一刀可以两断。对，刚刚讲到的。你现在川普想要介入这个东西，现在普丁开始反弹了。普丁反弹的时候，我先丢了一个东西，是你老婆的艳照，这个代表我们两个撕破脸。对，撕破脸之后，你要接下来怎么谈，这是一个大问题。还有，俄乌到这个现在，刚刚讲到的，拜登现在已经要求说，在他剩下70几天的任内，将这个和台币1760亿的军务赶快全部都给我送到了乌克兰，而且送到乌克兰以后，你对他所有原来的军事限制，我也全部打开，让你可以放手一搏。那你今天乌克兰放手一搏，那俄罗斯呢？俄罗斯当然也放手一搏，两边现在已经在俄乌战场上面进行最后的疯狂。没错，现在俄乌双方呢都拿出最重要的武器在互轰了。而且现在是怎么样呢？现在是乌克兰打俄罗斯的领土，然后俄罗斯打乌克兰领土。现在我们看画面上，在顿内兹克这边呢，有非常多庞大的这个俄罗斯的这个装甲步兵车来到这个地方。那你看这是什么？乌克兰把这个豹二坦克，德国的豹二坦克拿出来开枪了。你说现在在我们这个地方的，对，是豹二坦克，对向过来的，对，是俄罗斯的这个坦克车。对，你可以看一台一台的俄罗斯坦克都被击毙，为什么？因为豹二坦克都出来了。你看，他们就释出这个画面。整排的俄罗斯的装甲车，还有这个坦克车，全部都被我炮击，甚至连跑了也都被我炮击。这告诉你什么？你看，我们连豹二坦克都出来了。因为我们要在前一段时间里面，因为我要珍惜这些战备，而且这是德国的一些要求，所以豹二坦克不会轻易使用，更不会把它丢到最前线去。对。结果现在在这个时刻，对，最前线的都是豹二坦克，而且豹二坦克你看非常厉害了。他10月份的时候，俄罗斯一共损失了695辆的这个车子，然后有103辆坦克被毁坏或是会缴获。也就是说，是让豹二出来之后，真的俄罗斯的装甲车开始被打好玩的一个状况，都不是对手。对，那除了，所以你刚刚看到我们刚刚的画面，就是两边是坦克大对决，两个坦克大对决，你用豹二坦克是一炮的，对，将对方整个打垮掉。对，几台坦克车就会干掉你整个这个一整个排的一整个旅的这个坦克车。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的话，乌克兰也用什么？用这个非常多的无人机。你看，这不他用无人机去轰炸什么？俄罗斯最先进的 T90M 的这个坦克车。另外，除了这个之外，你看他们还用什么？用无人机。你看这马上就无人机，这就 T90，对，无人机去防，你看无人机的视角，然后就直接打过去，对，这 T90就被干掉了，好，就完全被干掉，而且还打你最脆弱的这个部分。好，那除了这个 T90M 被攻击之外，你看就完全失控了。那这是什么？这是乌克兰的，俄罗斯军方已经看到乌克兰的无人机，他拿出这个干扰枪啊，要干扰你啊，就没有用。那最后他们这些人最后还是完全被挂掉了。所以刚才讲到这个就是无人机的视角，无人机的视角有没有被干扰？有被干扰。你看到画面其实已经不清楚了，是，可是还是精准的面中目标。那除了这个之外，你看还有什么？他们乌克兰军方还用什么？你俄罗斯有无人机，对不对？那我用什么？我用无人机丢一个网子把你拦住，
因为他们用这样的方式哦，你看无人机这样过来之后呢，那最后呢，这个丢出一个网子之后，丢网子，对，然后把你拦住你的这个无人机。你知道他们双方目前为止，你看有没有把它抓住？俄罗斯的无人机就被让他有网子枪，把它拉住之后，哎，他这个无人机就往下掉。你看双方是这样，然后后来无人机还抓什么？用这个类似的抓这个他们的俄罗斯的这个相关的军人，用这样来抓他们。你看无人机抓人，你看抓人，他跑，追到后面，这样一直跑，对，追到后面的时候，然后当然这个人就最后还是被抓到，被干掉一个状况，他人都不放过。那甚至俄罗斯还研发一个叫做这个隐蔽斗篷，这看起来真的好像你如果躲起来的话，就可以躲起来，就完全没有讯号，它可以防止什么红外线就侦测到你。这就是隐形斗篷。但是没想到呢，没办法，这个无人机看到你了，它还是这样之后把你干掉一个状况。所以那一枪把它干掉了。对，那就事实上乌克兰还拿出了什么？拿出了这个所谓用铝器的这种无人机，就火龙无人机嘛。你看用这个铝器在下面，这烧起来温度多高？600多度600度烧起来的话，你看他就看到什么？反正他只要看到俄罗斯的军人，他就不断的开火，然后不断用这个铝的这个喷火枪不断的喷，那整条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壕沟里面被烧掉，然后房子也被烧掉，然后这个壕沟被烧到什么？一直在那边着火，600多度的温度在这里面一直不断的闷烧。对，所以呢，双方已经开始，你看，这是壕沟里面。对啊。这个整个我的壕沟里面，我是有做公式的，我是有用木头把它架起来的，没错，全部都烧起来了。因为铝器可以600多度这样进去啊，你里面的钢铁什么都完全被烧到融化掉。那你看里面的这个士兵真的是苦不堪言，你就知道说双方已经杀到什么样的程度，里面都烧融了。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的话，乌克兰目前为止打到这个俄罗斯的这个库斯克这个地方嘛，他们进去的时候，他们也看到一些画面，因为双方也是用坦克车在那边互轰。对，这是俄罗斯啊，俄罗斯现在要阻止你，因为乌克兰的武器是相当的先进的。那俄罗斯怎么阻止你？宝姐，他们用冲锋人海战术，所以他们又开始死亡冲锋。这都是什么？他们都是拿这个所谓，包括说用坦克车、用装甲车载着人过去之后就往前冲。反正我知道你有火炮，但是不管了，我们继续往前冲。所以才说，在前一段时间里面，俄罗斯还有逼着北韩的军人2个都做这个死亡冲锋。对，在非常短的时间里面，对，死了4万人。你看，同样这一条路你看被打了着火了，他就把你推下去，反正没关系，我们继续再往前冲。你看俄罗斯已经打到这样的程度，那你想说就只有这台车没有？后来还有很多车一直来，他们一直重复的冲锋，对，就有点像我们之前在讲那个什么，这个日俄战争不是有203高地那个，对，那个就是一直上去死啊，用人海战术这样一直不断的这样打，就是这样，你看都是同样路线。我在上面，我的同胞着火了，我不去救我的同胞，还把我的同胞推下车继续往前冲，你看，而且后来车，你看这条路上一直有车过来，一直被炸，你看一直就这一条路一直被炸，很多车。至少冲了10几台车一直过来，然后炸到最后，你看很多士兵呢就完全就是被炸就跑掉了嘛。跑掉之后，你看最后的这个下场，这样整条路上都是这个坦克车的残骸，还有人尸骨的残骸，这么惨。你知道双方打到什么程度？打到什么样？目前为止，因为双方目前为止毫无节制嘛，所以我跟他讲，无人机现在出动的数量前所未见。你看乌克兰空军说，俄罗斯向这个乌克兰呢投放这个641架的无人机，这个平均每天超过91架，是在这个川普当选之后。那呢，乌克兰也是一样。乌克兰原本呢，在10月1号到10月5号的时候，一共发了2286，更多。但是呢，他们当天在10月10号一天就来到了100多架，所以等于双方现在为止，以前平均一天64架，现在川普当选之后，已经一天来到145架，双方杀红眼。那杀红眼到什么程度呢？现在俄罗斯连这个好像出包的无人机都拿出来飞，因为最近一段时间呢，俄罗斯的无人机飞出去之后，原本要炸这个乌克兰，就没想到居然飞到白俄罗斯，而且把白俄罗斯的东西炸掉。那甚至还有什么？俄罗斯的无人机还误炸别尔哥罗德很多地方。所以说，好的坏的无人机都拿出来了，我就拿出来炸。所以你知道，事实上双方现在已经打到这个焦灼状态。因为什么？因为要登上谈判桌之前，绝对要获得最大的领土范围。好，宇轩。刚刚我们谈到，就是大家没有想到，现在川普当选了以后，他誓言说我要去做一个非常重要的大战略，就是我要去给说先处理了俄乌战争，俄乌战争处理完了以后，我要专心对付中国。可是没想到，现在俄乌都大反弹，而且我们刚刚讲的俄罗斯居然普丁把梅兰妮亚的，也就是川普最不想看到的状况，把他的艳照给公布出来，代表我没有跟你谈了，那没有跟你谈，那普丁到底在想什么？你说普丁现在退无可退。普丁现在面临的状况，他根本不想战争结束，因为
战争结束的画面，他不敢想象。宝来哥，为什么普丁之所以如此气急败坏，而且呢，就连川普明明就说乌俄战争应该要赶快结束，你说这应该还是好事啊？宝来哥，我跟你讲，因为普丁根本不知道怎么下台，他不知道这个战争如何结束，不知道怎么收拾了。因为这个战争一旦结束之后，面对到他的可能是国内全面性的崩坏以及自己的垮台。有这么严重吗？当然，我们就举俄罗斯里面的画面，你是看到，哎呀，这乌俄战争打得如火如荼，对不对？我跟你讲，俄罗斯里面呢也在战争崩溃了。为什么？宝来哥，这是最近在俄罗斯呢便利商店那个画面，你看到这个穿着黑衣的男子，你知道他在干嘛吗？他在偷奶油。奶油，你很难想象，奶油1块才几十块的东西，就偷成这样，没有哦，他偷个100克的奶油，对他来讲比捡到100克的金条来高兴，所以他马上呢，奶油在超商里面拿着跑了，结果你知道发生什么状况吗？不准走！马上战斗民主的性格发挥出来了。那个是女的耶。对，为什么呢？你知道吗？因为奶油现在是非常珍惜的战备物资，比黄金还要重要。马上跟他大打出说：“你不准放开你手边的奶油，不准把这个奶油带出超商。”他看到他手上持的刀也没在怕的哦，直接就跟他直接打了起来，而且所有人一拥而上，就是要阻止他。因为理由很简单，宝杰哥，你知道奶油出了最大问题是什么吗？以前俄罗斯我们讲了，奶油是他们的必须的民生物资，但是过去可以进口。大量的俄罗斯的奶油都仰赖进口，但是因为以前进口可以多少4万吨，宝德哥，你知道他们现在进口只剩下多少吨？多少？4000吨。因为所有国家都抵制它嘛，变1/10，就不让你给你吃这些东西嘛，什么奶油啊、面包啊，所有这些供应国全部都断裂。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呢，你知道吗？变成是只能用抢的，抢到超商后来都怕了。我们之前介绍过 LA 的超商都要上锁，对不对？各位这边更离谱，来，不愧是战斗民族。宝德哥，你看这是奶油的柜。你有没有发现，第一个它已经锁在柜子里面，对不对？锁在柜子里面算了，奶油外面都有一个透明的塑胶壳，你有没有发现？你知道为什么要装透明的塑胶壳吗？为什么？把它锁住，然后里面装什么？你知道吗？铁碎片。你敢偷奶油，我让你的手全部都是流血，让你没办法去偷啊！因为你看这是所有买奶油的人潮，各位全部都大排长龙，你就知道现在这个状况多严重。而且它现在物价翻腾，什么面包啊都涨30%、40%，反正你想得到的，吃的东西都贵得要死。牛奶、奶油、鸡蛋、面包都是2倍。而且我们知道他们很喜欢做什么，做所谓的炖锅、炖肉。你要炖锅，你要炖肉，你要干嘛？你要马铃薯，你要洋葱，这都是必备的。它现在的洋葱跟马铃薯都涨了7成。对，马铃薯涨7成，奶油涨3成，而且连蔬菜这种洋葱也涨2成，换吃都贵得要死。因为现在普丁不敢去面对战后的状况是。他的死亡抚恤，他的死亡人数太多了，然后那死亡抚恤的金额非常恐怖，而且刚刚讲到的，现在俄罗斯人还愿意忍受这样的东西，是因为我有死亡抚恤，我还有一个所谓的这个希望政府给我钱。如果你今天战争结束了以后，这么多的钱，你普丁从哪筹啦？宝大哥，首先呢，你要知道，普丁光是为了打仗，已经花了大把的银弹，将近快要10兆台币，打到现在为止打了10兆了。对，我有讲白了，他整个国家 GDP 非常重，但对他害怕的不是说持续打仗，因为打仗下去呢还没什么大不了，但最可怕的是什么？是抚恤金。抚恤很可怕吗？如果战争结束之后，我就要开始发放了。来，我跟各位举一个例子好了，他们现在呢，俄罗斯为了要奖励所有的士兵呢上战场，因为我们知道俄罗斯总兵力是150万嘛，对不对？但到目前为止，你知道俄罗斯伤亡多少吗？60万人，伤加亡已经60万人，但是不好意思死的人，也就是不幸上升的人，大概10万。那宝雷哥，他们光是上升一个人，你知道给多少钱吗？抚恤金，我们讲15万美元，大概460万台币。所以你想想看，460万台币，他们有去计算过俄罗斯人年轻壮年从35岁工作到60岁，宝雷哥，你知道大概赚多少钱吗？多少钱？大概400万台币。所以换言之，他如果阵亡了。他得到的薪水，他的报酬竟然比他可能这辈子可以赚到的钱还来得更多啊！他们甚至俄罗斯现在有一个叫做死亡经济学，当然这是很不幸的悲剧。但是有些呢遗孀或者是遗寡或者是什么家人呢，他们说反而是因为这样，俄罗斯的存款，它甚至是前所未有的多。宝雷哥，你知道他的存款呢？所有国民的存款比前年一年度打仗之前多了多少吗？150%，全部俄罗斯人都发大财了。真的，他就直接你家有死亡的，有伤残的，都有抚恤的，这个钱是从抚恤来的。对，这证明2件事情。第一个就是俄罗斯的，我们讲伤亡真的非常多。再第2件事情就是说，伤亡之后，国家为了要让战争能够延续下去，也给的非常多。但是我们讲了，你看像俄罗斯现在一个人平均他们每个人作战的时候就可以拿多少钱，你知道吗？月薪7万。所以所有在前线，你看他们为什么那么敢冲，那不要命了？明明乌克兰无人机一直来，然后一直往前冲，然后还是坚决要往前冲，因为理由很简单，有钱可以赚。那我请问一下，俄罗斯当他财政他都已经我们讲扒了3层皮，根本就生不出钱来的状况下，这些钱他要怎么吐得出来？而且现在可以看到，俄罗斯有一点这种山穷水尽的味道，是代表什么？他现在连那个什么，竟然要跟北韩，我本来想说那北韩给的炮多厉害，没有，
是他们已经要淘汰的古三大炮。宝那个这超级大烂炮，好不好？根本就炮灰。来，各位，这是最近呢，在我们讲的，就是乌俄战场那出现的画面，这个就是北韩的 1989的这种炮型。宝大哥，你知道为什么它叫1989吗？因为它是1989年生产出来的，都已经几十岁了，已经跟我们讲30几岁的大炮，而且这个炮你知道烂在哪里吗？我跟你讲哦，我们对比最快，乌克兰它现在用的是德国制的，叫做 PDH-2000这种自走炮。这种自走炮呢，我们讲平均呢1分钟可以发10发，最快10秒钟可以发3发。好，那我跟你讲，这个北韩的大炮，你知道它1分钟可以发几发吗？宝大哥，就2发。好，它只能发2发啊，不对，我说错了，是5分钟发2发，5分钟，5分钟只能发2发，而且你知道最惨是什么吗？它的底盘是用这种俄国传统战车，就 T54、T62那种，所以你知道人家是1分钟发10发，你5分钟发2发。对，而且你知道吗？它最惨的是，当我要开炮的时候，对不对？宝大哥，你知道人在哪里吗？乌克兰是人躲在里面嘛，对不对？他不是，他人要站在上面，就是这探根跟我狼垮，所以根本就不要从无人机，光子弹就可以把它打下来了。你就知道这东西已经是非常非常烂，它只会通常不会移动。就放在边境里面呢，恫吓南韩，就是那种南北韩中界线的时候，它会放在那边吓人，而且一次放1000座。但你想想看，这种东西如果端到战场上，明明知道没什么作用，也没办法对俄军进行所谓的压制，但为什么还要摆？代表俄国真的弹尽粮绝。好，所以吴总刚刚看到的是，竟然俄罗斯的电视台，它的这个官媒收视率最高的60分钟，居然在晚上的黄金时代里面，将梅兰妮亚的艳照给公布出来，你看到都吓一跳。而且你提到说，这是普丁对川普非常强烈的挑衅。如果今天对川普这么强烈的挑衅，你还要去折冲俄乌，你还要俄乌去这个所谓的停火，还有可能吗？宝杰，这个现在这个川普到底是踢到铁板的没有了啊？因为全世界所有的重要领袖哈，每一个人都竭尽所能的去奉承川普。对。哦，现在每一个人听到川普，就第一个是很恐怖，对，第二个就是想尽办法去讨好他，就像我们一样，马上5000亿的军购名单就拿出来了，就讨好川普是大家的一致的行为。对，啊，居然俄罗斯的电视台会把美国第一夫人的20年前的这种拍的做模特的这种裸体照，对，拿出来公开在他的官媒的电视台上把它播出来。这个是表达一个极端的恶意的羞辱的态度，啊，这个恶意跟羞辱这怪招嘛，对不对？因为这个不是因为俄国人本身的文化水平是很高的，他当然知道这个结果会变成对，一定会刺激川普的这个愤怒嘛，这必然是。但这里面有好几个效果出来了，第一个他表达一个决心了，第二个他跟习近平有一个表忠。他给习近平看，你看我就翻脸了嘛，对不对？所以这就是俄罗斯在今天为止对川普的回应，那是不是代表结束了呢？到底是不是结束还是开始？还没毛，还是开始？啊，我现在讲一个基本理论好了啦，战争的目的是什么？和平，是为了争取比较好的和平条件。对，所以它的目的是为了和平啊，所以这些都是普丁的战争的手法，这不同的战争嘛。他羞辱第一夫人也是战争啊，他目的是干什么？目的是谈判嘛，他要争取到比较好的和平的条件嘛。啊，你再过来看乌克兰怎么干的？对，乌克兰在英国的《泰晤士报》放风声，他要搞核子武器，都是一样的事情啊，都在你要想想看，以美军的能力跟他的情报能力。乌克兰有没有可能做核子武器这个事情？你认为美国人没有掌握吗？他早就知道了。怎么可能让你乌克兰去乱干一通嘛？绝对不可能脱离美军的这个掌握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是不可能发生的事情。那不可能发生的事情，由英国的这种第一大报《泰晤士报》公开的写出来，那什么意思？这是恐吓川普嘛？恐吓普丁，恐吓川普，恐吓川普，大家川普要钱嘛，这个是就是求欢被拒，愤而行凶嘛，这不很简单，跟你要钱。所以泽伦斯基跟普丁都在他都在耍狠，互相都在耍狠。那耍狠的目的都是为了一个目的，比较好的谈判条件而已嘛。所以要回到这个问题的根本来看是什么东西呢？这个是超理性的作为。非常理性，根本没有愤怒。你认为
今天川普看到他老婆的照片在俄罗斯这个电视台播出来之后，他会火大吗？他也不会吗？他会派兵去打不会普京？他不会嘛？这有什么关系？这个就是大家在演嘛。但是今天他告诉你一个很重要的讯息，就是说这个谈判确实在密集的进行中。哦，表面上很紧张嘛。对，那表示什么？但这个是手段啊。对，目的是什么？接触跟谈判。换言之讲，普丁也好，泽连斯基也好。对。他们几方都在很密集的有代表在不断的在跟海湖已经在谈了，都在谈嘛，就包括我们台湾碰到的问题一样嘛。台湾也在谈了，台湾也是啊，不是人家来了嘛？对对，阿基里诺都来了，对的，我们的这个前亚太司令、印太司令的这个印太司令的总司令跑到台湾来推销他的军火了嘛？我看是这个样子的。所以我认为这件事情已经进入一个非常敏感的阶段。对，但是川普会不会很顺利的得逞，这个非常难讲，我们真的看不出所以然啊。但是有一个东西就是说，中国大陆是什么态度？中国大陆态度并没有在这边表现出来哦。对。但是我看了一篇报道，中国大陆在内部做一个重要的检讨。什么检讨呢？在上一次川普在用关税修理他的时候，那个就是一个逆全球化的开始。对，好，用简单讲，就反全球化的这个川普的一个经济策略嘛，对不对？结果他们当时就非常后悔，没有利用川普在反全球化的时候搞全球化，去搞全球化。所以这一次北京有准备。当你开始要给我用60%的罚款的时候，关税的罚款的时候，他准备跟全世界所有这些2流的国家或3流的国家，比较弱小的国家，开始做全球化的措施，开放中国内部市场给弱小国家。好，所以邱老师刚才讲的这个事情，就会让人家感觉到，本来我的起身炮是处理俄乌战争，可是看起来这个世界，包括美国国内跟国外，没有川普想的那么单纯。宝杰，我从一个比较不一样的角度分析给大家听哦。你看哦，梅兰妮亚这个几乎像裸照放在这个俄罗斯的国营电视台。你当然要知道哦，川普跟梅兰妮亚是1998年认识，他们在一个纽约的派对认识，然后2006年结婚。她是川普第3任妻子。川普这个花心大萝卜，跟他结婚到现在超过20年。川普其实是很爱这个老婆。对。那今天你普丁这样去羞辱他的老婆，基本上来讲，这个川普一定是会勃然大怒。那你也知道说梅兰妮亚其实不太喜欢曝光。对。那这样的话，他们2个夫妻失和，那是普丁害的啊。第一个啊，第二个啊，我要分析一下，其实普丁是那个斯拉夫民族。斯拉夫民族哦，以前我们在美国在混的时候都知道，最大男人主义的哦。那基本上来讲哦，我讲一个法律就好。在几年前，在俄罗斯哦，如果说先生对太太家暴的话哈，只要先生是不要把对方打到住院，而且初犯，那么他就不会被关2年，他只要罚款罚5000到3万卢布，大概375英镑，或顶多关15天。所以你就知道说，其实女性，而且更好笑是，有些那个罚款还是先生跟老婆共同的账户，一扣被打的人，他钱还被扣到，老婆也被扣，对，没有错。所以你就知道说，其实那个对斯拉夫民族来讲，他们羞辱女性是非常有一套的。所以今天普丁的意思就是说，你美国总统了不起，你川普大帝很厉害，可是你不要忘了，你的女人、你的老婆是我们中东欧的人，是我普丁在管的。所以这是一种象征性极大的羞辱。对于一个也是大男人主义的川普来讲，他当然受不了。好，所以我就讲我说这个普丁他很懂这个。还有另外一个，普丁大家记不记得？普丁在竞选的时候，他曾经公开说，我支持贺锦丽入主白宫。那时候川普更好笑，他出席一个活动，他就说，你这个到底是在挺贺锦丽，你在羞辱他，还是在挺他？哈，其实普丁很懂得调戏女孩子，只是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我相信川普现在心里一定是很不爽的哈。那我们讲到俄乌的这个部分，其实刚刚那个吴董也提到，就是说其实这2边。这个普丁也好，哈，这泽连斯基也好，2个打的这不可开交，2个黑道打到这个水深火热，打到这个2个人都已经这个见血了哦。那你美国是一个警察，你介入，问题是2边买不买单？有可能2边不买单，因为今天对泽连斯基来讲，我们今天也讨论很多，就是他都跟他开始在弄核武了嘛。对啊。那对于这个普丁来讲，普丁就是一定要想办法把他的那个男子气概，把那个战斗民主把他打到赢为止嘛。不然他退无可退了。对，那你今天川普进来，你说2个各退一步，到最后。我想2个黑道的警察，你走开，干脆我们2个自己干到死为止。所以对川普来讲，川普可能现在就是想办法让2边得到他们要的。到时候有没有可能警察下来开始2个黑道
一个一个打，对不对？打到2个自己打，对，变成说公亲变世主，我认为是有可能的。所以我觉得现在川普的重点在于说，他没有错，他的声势很高。可是当他进到了厨房之后，他发现每一个地方都深水区，他要对付这些人，他对付的是不管是这个美国的军力之外，包括这种象征性意义的东西，其实川普都要在面子上、在理智上，他都要拿到。好，所以瑞德，另外一个就是讲的，现在中国也想在这个珠海战里面展现他的实力，还有我们一个什么退役的这个少校在那边哭得稀里哗啦说，哎，中国真的很强。可是弄了一些照片把我们给笑死了。他去这个所谓的清理飞机，清理飞机居然用拖把。宝杰，你知道，那么洗车的时候，如果你真的爱这辆车子，你不可以用矿泉水洗，为什么？因为矿泉水是硬水，所以不可以拿来洗车。我们要用软水洗，用硬水洗的结果，这是珠海站。对，用硬水洗的结果就容易腐蚀，就容易生锈。你知道他在他的歼10C这个还不错的这个战机上面，他用个拖把这么拖，对不对？你知道他穿球鞋，用拖把拖，错了以后呢，他还倒了矿泉水在飞机的表面呢。刚刚才讲矿泉水是硬水，是连车子都不能洗。请问车子不能洗，可以来洗歼10C战机吗？当然不行啊，当然不行嘛！哎，歼10C战机，如果这个是单纯的那个纸的木头的这个模型啊，我就没有什么意见。如果这是真的歼10C的这个战机，而且在珠海航空展，哎，这个是被人家拍下来的，是去看珠海航空展的时候，这些观众把他给用手机给拍下来说，怎么会有个人穿个球鞋，拿个拖把，还有撒矿泉水在那边洗歼10C？哎，瑞德，你曾经讲过说，洗战机是一个学问，洗战机要有专门的毛巾，要有专门的人员训练。没有错，为什么这样讲？因为战斗机它容易腐蚀，所以呢，它每隔段时间就必须要去保养嘛。以美军为例好了，美军要洗 F-16，最早的时候也是用人工洗哦，但后来就引进机器人的这个什么，等于说洗机机呀，专门用在洗飞机。那洗一次啊，时间蛮长的，大概快要接近1个小时左右。这是10年前的时候，哎，你洗飞机是这样洗的，你是要有专门的人员，你要有专门的抹布。结果现在居然可以站在战机上面用拖把。你没有发现他们所有洗的人都必须要穿着相关的服装等等啊？那么因为呢，不可以让战机上面有一颗小碎石。小碎石一个不小心一刮痕，你的战机的这个表面呢就容易受伤嘛，所以必须要现在全部改用机器人，用机器人，对，没有错，用机器人。所以我问你啊，可以用拖把洗吗？一个美军是用机器人去洗，然后呢，你那个歼10C你是用人工去洗，可以这样子洗吗？这样洗出来的结果对你的战斗机当然会造成它的伤害嘛。除此之外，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因为这个都是人家拍到在珠海的航空展的时候拍到的。除了这个拖把之外，还有人拍到他在装机翼的这些相关的过程啊，竟然是好几个民工，看起来像民工啊，他们用人工的方式组装的，对，来组装这个相关的，来组装这个相关的，还敲来敲去。请问这是应该的吗？不行吗？不是，这当然不应该嘛，不可以有这样行为。我再强调一遍。如果这个原型机只是单纯的这个模型，它是不可以飞的，不是真的飞机，它只是用来展示，那我没有什么意见。如果它真的是一架战机的话，当然不可以嘛。那它的这个等于说这样的一个动作，让人家觉得不可思议嘛。另外有一个，我一开始看到的时候，我个人认为应该是 P 图啊，我不知道是真的假的，是真的是太可怕了。为什么呢？轰 6K 的门，轰 6K 的机舱门，我个人一开始看到，我真的以为是 P 图啊。我个人认为是 P 图，为什么？它是个 U 型锁，是个 U 型锁锁住这个舱门的。锁摩托车的。我不管理由是什么，不管是什么样的战斗机、轰炸机、运输机，都不应该出现一个 U 型锁可以锁住这个舱门嘛。那么除此之外，这次不是出了这个等于说这个歼20领军，然后歼35A 第一次亮相之外。苏凯57号称全世界最棒的逆中战机、隐形战机，俄罗斯不是这次特别出来亮相吗？因为他要订单，他需要订单。好，有人就拍到，各位注意一下，有人拍到的，那么这个所谓的苏凯57战机下方，它的下方的那一块，你没有觉得哪里不对吗？你不会应该是密实的，因为是逆中战机嘛，它要完全密实的。那这个都是人家接近拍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以这样贴近拍啊。那拍到真的是拍到它下面哦，还有从它的整个机腹的下方，从机腹上拍下去，它不是完全的密实的。更可怕的是什么？各位要知道，所有包括 F35的、逆中 F22这些，都是用铆钉
飞机战斗机，尤其是战斗机要用铆钉。你有没有发现它哪里不太对劲？它是用螺丝，它不是用铆钉，差别在什么地方？螺丝安全吗？安全。差别在它是逆中战机，它既然是逆中战机，应该是用铆钉，怎么会用螺丝呢？用螺丝也莫怪中国小粉红都讥笑说，苏凯57比不上歼20，也比不上歼35，为什么？因为它到底有没有所谓的逆中功能啊？